今天给大家分享关于发动机上面的各种异响小常识。大家以后听到这些声音之后，先不要着急去修理厂维修，可以对着这个视频自己做参考，以免乱修多花冤枉钱。 怎么样？是不是很简单、很实用？大家可以点赞收藏起来，关键的时刻就不怕找不到了。